接着带你来看到艺文消息，秀林乡公所在太鲁阁族文创产业园区办理乐天之命之艺展，邀请了乡内秀林部落纳都兰工作室的工艺师胡秀兰来办理策展，也欢迎乡亲能够前往欣赏，现场还有导览人员为大家解说太鲁阁族的工艺之美。太鲁阁文化创意文化园区即日起办理乐天之命之艺展，邀请秀林乡秀林部落纳都兰工作室的工艺师邱秀兰办理策展。秀林乡长王维贵表示，担任文化科长以来，就非常着重扶持部落工艺产业的发展，每年都会利用本乡各项室内展览的空间，办理各项工艺展览活动，同时也办理工艺培训的课程，并且拓展工艺展售平台，兼具活络工艺产业发展的效应以及能见度。非常感谢两位部落工艺师的协助，借由他们的工艺展示来彰显秀林乡工艺产业的内涵。现场解说人员也正式说明这次策展的内涵。这是我们部落的胡秀兰老师，也是在地秀林部落的老师，他展现他精湛的工艺，特别是他的苎麻。各位可以看到，我们现在这个场地呢，我们现在这边的展览呢，70%都是苎麻的材质，包括我们这个传统的族服哈。那很开心，也很谢谢秀兰老师哈，在花这个心思在这个展览上面。大家可以看到彩虹桥啊，因为这个部分呢，这个地方的展览它是非常有传统故事的意境，所以大家来到这边啊，来到这边除了欣赏我们的展览之外呢，我们现场还有我们的织布的展演哈，会有一个织布者在那边织布，那也可以欢迎大家来到这边。我们外面还有一个市集，市集它是我们胡秀兰老师他自己的作品系列在外面展售，所以呢，除了展览之外，可以看到我们胡秀兰老师所贩售的一些商品哈，如果大家有喜欢的就可以透过这个展览把喜欢的东西带回去哈。太鲁阁族工艺师胡秀兰也说明这次作品的意义。这个完全都是苎麻织出来的，然后我尽量用早期的手工，然后就没有经过缝纫机处理，然后尤其是男生的部分，我会先把原始的两片组合的那个感觉做出来，然后我尽量它是说在一体成型的状况下它不会有任何的瑕疵，这个是没有组合过的，然后到最后组合到这个地方，它就变成是一个早期我们所要的那个传统服饰。而这次展览作品当中，以原始素材苎麻为主打，搭配现代棉线以及月桃的元素，展现当代族人文化创意的表现。随着时代变迁，太鲁阁族的文化也会随之改变，当代族人开始透过织布艺术作为创作媒介，让先祖沉闷在中央山脉的山林智慧更多元化的展现手法重新活络在当代的社会当中，开枝散叶代代相传。记者九文学报道。